12月27日晚，贾静雯通过微博晒和苏有朋的合影，并俏皮幽默地写道：“圣诞公公送礼物来喽！好久不见的无极哥哥怎么依然帅气呢？因为圣诞竟然在朋友家的丑毛衣派对相见欢，但我们犯规，毛衣都不丑，开心开心！”还特意艾特苏有朋。照片中，贾静雯扎着半丸子头，皮肤白皙光滑，一手拿红酒杯，一手捧着苏有朋的肩膀，张着嘴，眉毛上扬，十分可爱，尽显俏皮，满满的少女感。苏有朋扎着小辫，戴着黑框眼镜，绿色的毛衣扎在红色裤子里面，但这并不影响他的颜值，依然帅气。非凡娱乐实时报道。